新的厦门市公安局赴京旅游办证中心由五通码头一期改造而成，总建筑面积达到6647平方米，一楼公共服务大厅面积达到3766平方米，分为前厅、中厅和后厅，并细分为智能签注区、自助填表区、赴京旅游办证区等多个区域。市民游客来到服务大厅后，首先就会被智能分流。你比如说那个老年人、小孩，还有国家工作人员，我们就引导他到这个人工受理区来受理。那对于年轻人，我们就引导他到智慧区受理。智慧区这边他就可以自助的填表、自助照相。在自助区域共有6台自助填表机、6台智能签注设备，市民游客可以自助快速办理相关业务。而人工窗口受理区则有12个办理窗口，能够保障人工受理业务的办事效率。除此之外，还有为老、孕、残等群体设置的一站式爱心小屋。记者了解到，赴京旅游办证中心搬到新址后，能够办理的业务并没有发生改变，而原先位于湖里区中宅路846号五元湾商业街的旧址停止使用。中国公民普通护照的受理，第二个是内地居民往来港澳通行证跟签注的受理，那第三个是大陆居民往来台湾通行证的受理。那你现在今年呢，赴台赴京的旅游现在是暂停的。那其他业务都是一样的。